剁椒蒸鱼又叫花开富贵，做法简单，好吃又好看。鱼块放料酒，生抽、蚝油腌制半小时，再调一个剁椒酱，热油激发豆豉蒜香味，再加糖、胡椒粉、鸡精，生抽、蚝油搅拌均匀，金针菇打底，腌好的鱼块整齐的摆入盘中，抹上剁椒酱，水开蒸8分钟，淋一圈蒸鱼豉油，热油激发香味，摆上富贵花，美味就做好了。